相信吗？乐坛如果有最不想跟谁合唱的投票，周深绝对稳居前三。明明每次都是主打配合，但是却每次都能把自己唱成主角。哪怕对手是业内的前辈，他也总能在演唱当中凸显自己的价值。这歌手音乐光环太重了，谦虚的我都怀疑他是在凡尔赛了。说着自己不会唱左手指月，结果跟原唱萨顶顶合唱，他唱的比原唱还要标准。最搞笑的是彩排时要求歌曲保密，结果呢，周深一开口，三里地外都知道他要唱左手指月了，这穿透力也是没谁了。就想到过去，就立刻让我血冲到脑子里去，我的心里只会永远的恨你。周深跟梁龙合唱，再特别也是特别不过龙迷的，尤其是唱的还看起来完全不适合他的算你狠，结果到了演出的时候，周深方言戏腔说唱齐上阵，再加上几个戏剧十足的笑，这波周深直接赢麻了。好吧，是迷迷糊糊曾经初开的时候，那一心尘封的玫瑰，爱是他红尘望穿秋水，只因为爱过的人不说后悔。李克勤版本的天下有情人绝对是神仙舞台，两个人相辅相成，一个负责低音，一个负责高音，和谐的不得了，一曲听完真的有种意犹未尽之感，可能这就是好歌手合作时所产生的化学反应吧。受邀给那英队的学员郭靖帮唱，两人选择了周深的代表作《大鱼》。演唱中为了凸显选手的唱功，周深辅助是非常相当明显。虽然郭靖的演唱也很顶，但是没有周深这个超强辅助，节目播出之后，这一次的合作怕是不会这么快的就火出圈了。希望许过的愿望一路升华，护送那时的梦抵挡过风沙。需要被治愈，那一定要听周深跟张韶涵合唱的这一版《一路生花》。光看他两人站在舞台上，就觉得无限美好了。和音一来，更是无法抑制的感动。每一次听到，都是忍不住要听完全首。可能这就是音乐中的治愈力量吧。合唱的《玫瑰少年》，虽然盖唱完被全网吐槽，但是周深的部分还是值得反复观看的，很有力量。说唱部分也是燃到飞起，可惜高燃的背后藏着的又是悲情的内核，虽然矛盾，但是又感人。跟学生米卡一同合唱 City of Stars， 舞台氛围感拉满了，关键米卡低沉的声音跟周深略带甜美的声音意外的很合拍，闭着眼睛听简直不要太有 CP 感。你还知道周深有哪些合唱歌曲同样很出圈吗？视频最后要说一下，2023年中秋节即将到来，围绕中秋话题的晚会消息也是纷至沓来。前段时间有四川宜宾录制的央视秋晚已经掀起了一波话题，与此同时卫视秋晚的信息也相继透露了出来。据悉，周深除了参加今年央视秋晚之外，近日湖南卫视2023中秋之夜也官宣了周深加盟的消息。周深是各大晚会的常客，他的参加总能够带来让人印象深刻的舞台。
此外，湖南卫视和芒果 TV 每年打造的中秋晚会都有不同的亮点，能给这个团圆夜呈现一场别开生面的视听晚宴，今年也不会例外，期待周深今年的精彩舞台。这世界从来不完美，才需要你来陪，心中别放时间，每秒却又短暂，像一瞬定格成永远。孤单会成为戒不掉的习惯，剩我独自平凡。还没来得及预设相见，就要学会如何告别。当你出现在梦的那一边，我会说着相逢如约。说出感谢，就已经和你们擦肩。等我来到这条路的终点，才明白你早已如愿。原来你早已如愿，我们终于。